家好，我叫南荣哥，我是丹麦国际商学院营销管理专业的学生。业余时间我在乐高做兼职工作，我喜欢做饭、看书、练书法、开车、健身等等。下面我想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我写的一个字，看看你们认识吗？这个字看起来有点复杂，它读作赵。那赵这个字到底是什么意思呢？它是武则天为自己的名字新创造的一个字，意义与读音都跟赵字相同，意思从它的结构组成就可以看出比较有特色的是日月当空普照天下的意思。那武曌到底是谁呢？武曌是中国历史上唯一的正统女皇帝。武曌本是唐太宗李世民的才人，李世民死后成为唐高宗李治的昭仪。经过长期的苦心苦役，他当上了皇后。公元690年，武则天称帝，改国号为周，定都洛阳，称圣都，建立武曌。他对魏唐朝的法政做出了许多的贡献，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法政科举制，善于选拔和任用人才，使得他的统治开明进步。武则天不仅在政治上有所作为，他在为时期很重视法政农业，唐朝经济的发展也欣欣向荣。除了政治与经济以外，武则天还支持佛教，她曾亲自参与组织了《华严经》的翻译。中国佛教宗派之一的华严宗就是依据此经在唐武则天创立的。那现在你们关于武则天的一生就有基本的了解。追寻梦想，挑战自我，谢谢大家。